高低杠，就这样杠出了一面奥运金牌来了。对，来，我们换到这边好不好？因为一般选手如果脚受伤的话，都会在高低杠方面加强。何娜教一个两个选手可以脚受伤，对于其他项目比较有影响，是着地的部分。对，着地还尤其是跳马要跑，地板也是要跑，平衡木也是一样。对，但是没有像跳马跟地板那么影响那么大的。高低杠就是有下巴，好，我们就把头会踩到地上。陆春龙跟何文娜两位教练，所以一般选手受伤，教练说你最起码可以练练高低杠吧。感受一下蹦床。好，一起上去试试看。两个人一起哦。好，现在要由加油，相信有很多朋友都想试试吧。陆春龙要带我们的小朋友一起来玩蹦床啊。弹翻床，因为没有跳过蹦弹翻床的人呢，要练习有点害怕，因为那个弹性哦，你没有办法抓，会不能适应，不协调啦。如果你协调性差的话呢，就更难，因为那种落地的感觉你抓不到嘛。对，我看到他已经出汗了，紧张。对，要休息一下好不好？先让那个好，嘉慧先站在那边。站在弹簧床的周围，站在这里可以吗？我扶着他。哇，被李小鹏扶着，这可能也是很难能可贵的机会哦。因为他如果没有上去过的话，要叫他马上这样弹，他会害怕。对，因为着地的感觉抓不到，你心里就会恐慌嘛。顺势往后倒，然后屁股往下坐，不用害怕，再坐起来就可以。很简单，轻松的把脚举起来，坐下来就马上就弹起来了，很简单啊。陆春龙可能一边吹着口哨了，妹妹就会放松一点。啊，脚抬不够高，很好，他敢坐下去就很不错了。加油！弹高一点，弹高一点，脚要稍微抬高一点，再收一点，对，脚稍微抬到90度。加油！对，进步了，抓到诀窍了。其实学每一样东西都是抓的诀窍就比较好。好，再来是嘉怡，非常聪明。文娜要来指导嘉怡，接着换爱漂亮的何文娜来教我们的小朋友。先试一下。很少听到人是照镜子在舒压的，告诉自己不要紧张。其实何文娜呢也是非常有才华的一位选手，小时候也是很爱画画，就是多才多艺。好，现在呢也先请观众朋友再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再回到表演的现场。